大家好，我是小田。大家好，我是西西。昨天碰到个人类小朋友，学我们汪星人在地上打滚。他是身上痒吧？不是吧？人类这么爱干净，我觉得他是在地上耍赖。这话我家铲屎官也说过，认为狗打滚就是在耍赖。啊，这可真是对我们汪星人的误解。我们打滚可不是在耍赖，不信咱们去问问大家。宠物冷知识，我问你来答。可能他觉得自己身上脏，需要就是去摩擦吧，就痒。他身体痒吧，开心了。它应该是比较柔软，然后它对那个毛絮的东西应该会比较有兴趣啊。很多人认为狗在地上打滚是一种调皮的行为，或者是得了皮肤病了，身上痒。其实不然，狗的嗅觉比人类好得多。人类觉得所谓的香味，对狗狗来说极有可能是恶臭。所以，纵然是刚替狗狗洗了澡，但狗狗可能根本不喜欢沐浴露的气味，于是乎，狗狗便会在地上打滚，以除去身上的味道。此外，有专家认为，狗狗在地上打滚原因可追溯到狗的祖先狼。狼在地上打滚是为了掩盖身上的味道，方便狩猎。如今，狗狗虽已不用狩猎，但这本能的行为却未完全消失，因此，狗狗喜欢在地上打滚也是它的天性。小田，你平时爱洗澡吗？我最喜欢洗澡了，洗完了我可以到沙发上躺着。我可不太喜欢，沐浴露的味道是臭臭的。不过铲屎官却特别喜欢闻。那是你，反正我是喜欢的。好吧，你开心就好。好了，下面是宋老师的小课堂时间。上课铃声响起来。养宠小妙招，你教我来学。大家好，我是嘉文的宠物医生，我叫宋慈。经常会有人问我家的狗狗到底要不要绝育，还有一些公犬要不要去做一些去势。那今天我来给大家解开这个迷惑，建议大家一定要绝育。为什么？第一，我可以告诉大家，因为在发情季节，狗与狗之间它会争吵、会打架、会撕咬，这样会增加它们之间的彼此的伤害，这是第一条。第二条，如果做了绝育，它的性情会变得相对温顺，也可以更好的陪伴我们人类，会延长它的寿命。第三条就是我们医疗上面的一些预防，比如说像母犬，如果你做了绝育，你肯定就不会得子宫蓄脓，因为一次子宫蓄脓的花费的费用非常高。第二个也会危及到它的生命。那公狗呢就会得相应的像睾丸癌，这样的话它也会对它后面的生命的质量产生很大的一定的伤害。如果不做绝育，那如果你是一个繁育的机构，当然我是不太建议你去做绝育的啊。这就是我今天对绝育这个解答。小课堂的话题听着好怕呀，我怕哪天铲屎官带我去做绝育。你怕我也怕，好担心哪天眼睛一闭一睁，我就不是帅哥啦。但我相信铲屎官们给我们做绝育是为了我们好。不过不是每只汪星人都需要绝育的，因狗而异。节目的最后，我们去看一看被人误解的哈士奇吧。二哈拆家犯傻。见萌的眼神儿，还是表情包大户。是什么时候起，哈士奇在人们心中的形象变成了撒手的拆迁办主任，还和阿拉斯加、萨摩耶这些有趣的小伙伴并称为雪橇三傻，浩浩荡荡的坐拥了一票三傻迷。那整天安静如鸡的哈士奇，真的就智商低吗？今天我们就为它正个名，二哈其实一点都不二。作为世界上最古老的犬种之一，哈士奇最初是被用来拉雪橇参与大型捕猎活动、保护村庄、引导驯鹿等工作，不仅比较好养，还能完美适应西伯利亚极寒天气，是当地人的重要财产。在这种环境下生长的哈士奇，性格中带有较强的自我意识和严格遵守的等级制度，有的胆小，有的暴力。当然，现在进入人类家庭的哈士奇早已没了极端的性格，曾经就有哈士奇雪橇队送血清救人的传奇。1925年，致命的白喉染病在诺姆镇爆发，气候恶劣，交通堵塞，救命的血清还远在千里之外，雪橇队不能耽搁片刻。然而漆黑的夜晚和突如其来的暴雪，就要靠领头贝尔托的准确导航才能生存。贝尔托也并没有让人类失望，成功办理雪橇队将血清安然无恙的送达，拯救上万人的性命。对现在蜗居在家的哈士奇来说，明明能跑上千公里，你就是不让我下楼散个步，那可就别怪我动手了。好啦，今天的节目就是这样。抖音搜索 X 星人说萌宠栏目，关注我们和我们互动哦。拜拜。